我们要的将士们，在！ 大军前行80里，至萧峰口，与简宁王当面对阵。是。 宁州便是你的家。若不愿意，我随时可以差人送你回去。但前提是，得是一个完好的你。宋少。
好好休息，一切等伤养好再说。 在我心里，这里是一片乐土。等你伤好了，我带你看看这片土地。什么上阳郡主？在我这儿，你永远都是那个上元灯会上趾高气扬的小姑娘。 那个在悬崖峭壁上视死如归的真女子，好了，你的衣服被酒都打湿了，我只是要把它脱下来，好让你好好睡觉。我不要你管。 夫君，不论你接不接受，你都已经是豫章王妃了。笑什么？那就只能怪我的岳父大人了。谁让他把你嫁给了我呢？是我连累了你啊。 现在也说不清楚，到底谁连累了谁。反正咱们俩已经是一根藤上的蚂蚱了，谁也跑不了。你才是蚂蚱，我不是。 家族的羽翼之下，从今往后，你是我的王妃。 以上的这里，以身的酒器，你还说自己不喝酒？我没喝酒，是有人大闹了庆功宴，嫂子我身上的。谁这么不知情重啊？别问了。今日庆功宴，你要是在就好了，就能听到我是怎么夸你的。怎么夸的？这场仗，你才是最大的功臣，你不在，我们庆的什么功？
人家以前是细皮嫩肉的女娇娥，现在呀，都变成灰头土脸的怒金刚了。真像。大闹清宫宴的是紫檀吧？你不说我也知道，这次见到他，忽然间意识到过往的一切我早就放下了。青梅竹马，同欢笑，共舞鞋，就放下了。怎么听上去像是嫉妒了？我确实嫉妒了。谁让你出现这么晚的？你呀，就应该用一辈子来偿还。这么霸道啊？你不乐意啊？我不乐意。一辈子怎么够呢？我还要你的下辈子，下下辈子。你这次在徽州能待多久啊？很快我就得走。去哪儿？这一次我只是打掉了简宁王的前锋部队，虽然他元气大伤，可主力尚存。他还会卷土重来？会的。待我剿灭了叛军，再回京城和你相聚。他一定会与你一决高下的，你一定要小心啊。放心吧。